国内的校园即将要展开 BNT 疫苗的接种计划了。指挥中心统计，全台湾的学生施打疫苗的意愿，除了宜兰、花莲还有澎湖县还在统计当中，其余的19个县市有高达 93.8% 的学生家长是同意孩子接种的，比例很高。但是呢，有部分的家长也担心疫苗会诱发心肌炎症状。对此呢，香港有专家就建议了，12到17岁的青少年只需要打一剂 BNT 疫苗，还有呢就是改变注射的方法，可以打在大腿上面，降低疫苗进入血管的风险，进而减少心肌炎等症状的发生几率。而对此，指挥官陈时中也回应，会搜集意见作为参考。BNT 疫苗即将展开校园接种，但有部分家长担心疫苗会诱发心肌炎症状发生。在香港也有数据显示，青少年施打疫苗每数千人中就有一人出现心肌炎及心包膜炎症状，比例比美国还高，且绝大部分是接种第二剂的男生。因此香港专家建议12到17岁青少年只需打一剂 BNT 疫苗。另外也有香港大学教授认为，改变注射方法可以减少心肌炎等症状发生几率，并举例在大腿注射疫苗可以降低疫苗进入血管的风险。各方面的意见都有很多，那这些意见我们都会持续的收集，那作为我们的参考。根据统计，全台学生施打疫苗意愿截至16号，除了宜兰、花莲、澎湖县还没统计完毕，其他19县市有高达93.8%的学生同意接种 BNT 疫苗。至于第9轮的 BNT 疫苗意愿登记，也将在17号中午结算。当然不久之后。会再继续开了，可以持续再加选。那我们只要在下一轮开的时候还会再结算一次，那让所有人都有机会都有机会来打 BNT。 第一批 BNT 疫苗即将在国内开打，相关副作用和施打对象资格外界高度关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